Under Sultan Jictinana, Dix Lummer Jerbacons, Tender Tombi, Chuji, Chermbi, San Berendo Batam, Chidenders, Arial Hayekatan, Lodon, Genercade, Trulumentan, Canam, Droak and Gidanum Jizumper. Tamchidikade, Dagi, Churtanato, Qualadan Lamar and Bochi, Daki Shore Pamir, Danzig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Scosson to Jim with Salda, and Zalan Zibi Gendru comes out or some Garakarasa, Pamakara Jimba Yakama. Sozranam Yotirtuna Jatsa, so Quarter Lama Namla Sorvandi, Zalan Zibi Gendun Chornita, Tugilon Torniambim Tungava, Nochotamber Peter Juchen, Kundi Chukar Tobel Honcheneba, Tremid was the Javla Sorvandi, keep shaking Chinadula, Gypsy. Trimidi was the Rayon to Tiram Zoda, what of Saran Hochin and Amkin and Jurba. Jigmidala be Javla Sorba and Parban Jictino, Chigtiji and Triller, Drova Tarla to the beat, Honam Chogo, and Dirceton Hochin and Jurba. Jigmidi Jelly, Yakara Sorba and Shertra Jelly, Chibo Jevala. Noster to be one sugar cower, some pumps of dingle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ja, one Borosorva, and the Toma, the Seven Boton, Mountain Roman Doms at the bar, Savlama, the Chuji, Stambini, Javla, Solva, and the Sam Chokin Krum, Jerembamala. Kanza Churkir Tombal Honchinaba, Nardan launched the Zobal in Digital. We are meeting a one Borosorva and the Tonjur Gombi, Shenla, Semlapo, Semuriton, Jimbe, Angelaton. Ro Gombi, Trotsaderni Pata, Helter Dinum Shoba, Voyon, Domizela, Unabra Chivican. Get to Tambi, Jansen, Sons of the Bar, Savila Javla, Sorvandi. Scosson to give Shinji, loved the solo, Tonji Gombar, Tobra Shinjilo, Rixalon, Kijan, Commits and Lappy. Choose the Domitum Tanyo Bata, comes a Churki, Moro, Jim Sotan Barnay, Gibson Jean, or New Distant to Jelso, Quarta the name, Chogman Sosoran, Calachurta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gom, the woman Chiji, Portona, Tilsum Sarji, Kanjingo, Nid, Ransom Chirkum, on some Toms at the bar. Savlaman, La Sorvan, Shertarazon, Yelna Tabata, Nostans and be Semni the Tolvata, Vardu, what of Sarango, Hibar, Tilsum Desanamji, Tuji. Chindira de Tolvera Shenjilo Namkatam Yambi Semchin Tamchiji Don't Yonto Brazzobi Sergi Kubzi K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Compon Kitsin Daniela Tobersia. The Tobersia is cheated Zobachimbo, Hochinyetic, Mondo Tree comes on La Mijal, Zimjin Danita, and Jin Chaberchi Ballad. Tomer Alaton Vert, Jonton Tamar Juton Tomsum, Ballet Titombo, Alaton to Sonia Niba, Jonton Shabak Kamien. 第一答案根本上师，祈祷答案根本上师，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寄生者的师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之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首义、任义和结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任义。哦耶。Tila tamo shi ngonjo da tamo nanga ngonjo nyamle na ngurzi chalak nilam poi chata sumyo bali ti tombo tamo shi ngonjo to shabag kapti nyala talmjur ni brakawata na tse martaq badan kori nyamita
li jimde ta thari phayo kirni tamba da tuyo pa le ti tombo tamjur ni berkawa ta tsemar tak ba ni de kon de set sanre ta terang tu kapsan khuri ni mi sha ba kapris 论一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下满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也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丧失分六。而下满难得和寿命无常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三，轮回痛苦。다 khuri dungal 추년 비년 쓸다 그래서 추저런 반난 바니는 그 뒤통보년 비년 쓸 그런 바 탐지 등을 담주니 바다는 저 아마르다 셰비카스다 다느시 다느 그래서 추저런 발라 시르는 쿠르와 등을 그런진 시르산 바다 시적 리트크 소소 등을 삼바 아니오는 그 뒤통보 손에 니바 리트크 소소 등을 소소도 샤바카스리스 轮回痛苦同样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的法之次第。闻法的方式呢，之前的下满难得和寿命无常是所选讲的是相似的。那么所选之法之次第呢，那么今天所选的是总的思维，就是说轮回之痛苦或分别思维六道果子之痛苦分二，而第一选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分别思维六道果子之痛苦。데라 리트크 등을 소소로 제빠라 난송 섬단 토리섬 저거 그 뒤는 그 난송 섬그 등을 제빠 갑지 난송 섬그 등을라 난송 그니 tombo 냐바 그 등을 뜻고도 셋차라 대런 그 값스 난송 그니 아니 바예덕 그 등을 제빠 갑지 分别思维六道果子之痛苦，也就是说分为就是三道和三恶道分六道。那么今天所选的三恶道，那么三恶道呢也同样分为就是说地狱。那么地狱的痛苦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三恶道中第二个就是恶鬼道。你把也得个等了是也得了先拿那把当快来就也得你有那个先拿你把个也得个等了的啦，卡子现在那里但呢也得个你把快来就也得上不的等了来三把先把开始的。恶鬼道的痛苦有分为恶鬼，有分为引助恶鬼和空有恶鬼。那么第一个就是引助恶鬼的痛苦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二空有恶鬼的痛苦。但的看来吉瓦个也得的但真脚步身体中部马木提上拉手把。더 탐치도는 라 다 이덕 리스 더 칼라지 이덕 리스 또는 리스 那么空有恶鬼呢，包括就是妖精，就是王魔，或者是尸魔、亡鬼、尸魔、尼魔，或者是龟女，或者是度娇女。那么此等都属于是这个恶鬼当中的空有恶鬼之类。呀，对，他第dungal的샤바第dungal的啦。今天所选的是，就是说吃恶鬼的痛苦，也就是说起思维吃恶鬼的痛苦此事。但得到个，达到日这个东尔下比卡斯第人个娘人疼的觉得的，老人的也觉得的搞起个是。在宣讲六道的痛苦知识，那么自然就自己实修思维打坐，而去修行是非常关要的。但得到个dungal的연구 연구는 데 샘친 탐칫 릉그 파마 임버트 삼니 딜라 dungal 뇨알라 탄도크 삼바 dungal 뇨알라 데
니지 제지다는 등을 딜리 탐독 삼바 다티 샴바세 군데 디 등을 때라 nar dungar tela narzi konata arje khwerna yidang dazina sirna ti arje shida danate yidang lachi sonrini te tarta rang jilla yidang lachi shik sirna ta yokta mek yonna terta kon sirna terta ko simtala lor dok lo jong konrina marton khwerna जीव नत नल्ली टुर गुना तीर जे तुक्त तंबो ते शंत गुनरे जे तुक्त माफना जीव नत वन ते सुगजत वन गुक्त मारे कोई तेव जंद रंग ये तक दुंगरत शं गुना तो रंग वन ते जेत同样的，就在思维知识，比如说在这个恶鬼当中遭受这个就是遭受着痛苦的，那么就是要注意他们就是自己的父母，那么就是说如是要对他们要生气，如是而思维以后要对他们要生气，悲悯之心，而且不光是这样从中脱离的这样一种慈心，要再相续生气，如是而做思维的。那么同样的，比如说就是转生到此恶鬼道的因是什么？这两只凝色之因，就是说凝色之因。那么此的话，这个因就必须要断除。断除的话，比如说这个因病，那么这个病，那么就是说这个病就是如同毒般的要把它断住。如果不断除的话，这样会遭受痛苦的。那么只要反观相续有没有这样的这个就是说凝色之因，有的话应该如是而去断除的。哦也对，会那तातक नाचा सुगजिरत ले टुर गोना थार गोना जम गोना रंग तीर जित तुत गोख्तंग जित तुत मांगोना नाचा सुगजिरत उन्नते जम दे तेरता वाला चरतम वो तेब जिंदे रंग दरता ये तक चिपसिक उन्नते ये तक दुंगल दत्ता ले थर गोना ज ते दोचक सिरना द ते तंबो जिदं गोक्तंग गोनरिन तारता रंग जिल्ला दोचक ता सिरना तरता योकता मेक तेती योना तरता वाला गनिम्बुतिन दं गोक्तंग तो गोनरिस同样的，比如说自己相续的这种疼痛难忍的这种痛苦，那么这个因是什么？这个是毒。那么要不遭受这种，就是清净或者消除这个疼痛难忍。那么这个毒，首先这个毒要把它消除，要舍弃掉。跟这个相似的，比如说就是说恶鬼道的因是什么？自然就是说就是淫色或者是贪欲之心。那么就是不遭受这个因，那么自然就要反观自相续有没有这个就是淫色和贪欲之心。有的话，那么现今就应该如是而去思维，而去断除。哦呀，对，他我们的下笔开始造是年纪得了呢，造是的，老上级的，他积了出来人个，先积了去他们去，许多们说的，先个头的呢出来，年里积的，他们很多那种感情的。因此，这个现今在宣讲知识，那么就要聆听，要认真的听，听了以后就是认真去思维，也就是此等不要安立在外面，而纳入相续去思维、去修心是非常关要的。然后进来吃的，人个先头那老上个，老的上个单那的，你上个三八的人个进来接到，老的马上等你上天呢。ते चिम्स को दनना वार्ची छुचित कर दनना ते गिवा दबजिला गाजिमिन दुपा फोन समजिमिन औंगांसों को दुंगर शनना ते चर्जिमिन थालम थारवी दीवा त समना अतो को समझ रिवा मिन से
대 추트세지 두모스 커지오는 뭐마 추트的可看 중요한 말이지. 因此，之故一定要纳入相续而去修心的。如是去修的话，你的相续就能生起严厉和出离心的。如果没有纳入相续而去修心的话，那么自然你就是无法生起，而反而成为发油条。比如说听得太多，知道的太多以后，最后就善的功德听到也是这样的，或者是恶趣的痛苦也是这样的。最后就是说希求这个就是解脱的这个就是果位也是这样的，最后会成为这样的，也就是造成就是说油条的因，也就是没有去修心所致的。우체가 어여근 동시 제가 지금 이 추인자 지난발에 시작하까이데 지난바그 라니 셋치 손디근 때 추지득 그런 요니 치느리 거는 셋치 손디 꼼뇨 산 또 셋츠 금보도는 그런 그 질라 저데는 로종 또 심질라 저데 다 거치느리스 那么如是般的现今在宣讲这部分春夏秋冬只在宣讲法的，那么宣讲的太多以后，也很有可能就是成为这个法油条之因的。那么此等宣讲的法一定要纳入相续去修心的，必须要这样去做的。회나 우체가 팀이 타데 우체가 회에서 적까지다는 다 지금 드립시지이데 짝서 같이 레는 드립시지 냥커 드립시지이데 짝서 같이다는 더 냥커 드립시지 짝서 하는 더 상공 ರಂಗ 세마 마음레나 지지 짝존 말 냥커 고나시 짝존 말 대랑난 드립시이데 짝서 짓도 상공 영세만원 대 와르지 장난긴 둥몬데지 인들 왜 뚱모만데지 대 옛날이지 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白天的话，有个人给你就是恐吓你，就是给你讲鬼的故事。那么晚上你没去意念他的话，那么自然你就不会恐惧的。如果白天给你讲的这个就是恐吓你的这种就是让你害怕的这个鬼的故事，晚上就在反而否的这个意念，这个就是故事的话，自然你就会恐惧的，越来越恐惧的。那么这个跟这个比喻就相似了。띠문자인데 다르다 카르츠 키니 우체가 젠드분 속너리 카르츠 키니 젠드분 속디가 데 당이 기 파인 득비니음이 난송그 등을 심진라 니지 대샤디 머잡 포모 가포 감모탕 추고 마음요는 탐치크 다 듣기 니음이셔티 ngo마 그건 난축 그 득밥삭세 탐칠라 ngo마 te 조파다 직스터다네 때 ngom이 득밥삭발라 조심 팀존는데 요다데 다 ngom이 능네 치마 밥투는 거는 때 득발란 조심다 들다고 거는 때 득과가 니음이달라는 직스터 팀즈 요거가 팀즈리 다우체가 디르긴데 추샤고는 샤사트 sommatamchina 팀즈잖아 오샤터 삼지 마르토제가서 직스터단네 맥 지금 yentar 삼지 마르토제 직스터단네 맥스 들다부터 뭐마 저지데 마음금나 그때 세마 마음라는 그 정그때 추트드 커치인들이네 더 뭐마 추트드 커지다는 다 니바는 그 니바 삽친 스쫑그는 거는 스쫀 삽친보지 옛날에는 더 뭐마 추트드 커냐는 말이지 有，比如说，同样的，之前开的是极乐法会，那么在极乐法会期间，上是我所宣灯的，比如说善的功德，就是说这个就是说，同样的是恶劣的过患或者是轮回的痛苦。那么如是讲解之时，有些就是之前就是在家众没有听过的，当讲解到轮回的过患或者是这个是恶劣的这个过患之时，非常的这个忏悔，就是说恐惧，而且是他的相续，这个就是悔恨之心，就是忏悔之心，非常的强烈，而且是流泪如是般居住的，而就是说讲的太多的，有些听了很多的，仍然就是会这样的，会这样，根本就没有在相续生起恐惧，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法油条了，也就是说没有去修，没有去思维之故所造成的。那么此的过患和过失是非常重的，应该不要让自己成为这个法油条。다 카르트제 좀 소비카스 가포 감모
대 다른 추고 마음은 탐지 늦다는 소나요 되게 다 뭐마 수수 그 예친 추글 디 자천데 인자 통디 정말 할리죠 디 조스를 몸보 님존는데 냠的 조스를 첩착삼서 냠든 소디 정말 할리죠 말아요 할리데다 다바팀 갑투 팀 당능 팀스 대 팀스 요지 다 추추 셋테라디 거는 기와 그 바용 셋티 거는 디와찬 대 다스타 거는 스티브 지브지가 다 파임즈 셋 디친 셋루 쳔모 파임 셋 통데 아 정말 확실히 가드 저노 뭐마데 다른 거 요는 머티아 보면 다른 추고 마음은 땀 뭐마 셈라 갑투 팀즈 요는 좀 뭐메커 스토진 차지 까지 민 팀을 갑투 셈라요 다 디카 니미 셋에 뜬디 디코는데 다른 콘세가 거는 파인나 요비카스 디카라 디카 임버드 마히다데 스토크체드 마프신 발린 마상압셔드 전 차마츠스 와터타우던 센탐질 응어만 조바지 총토 또한테 나든 된담 조바지 신초 쪼글라밤나 조금 말올라 특선하는다 뭐마 무시삼지 그 땅짜든 이거 뒤따고 거는데 다파팀죠 뒤따고 딱는 팀죠 요파 네스타르디데는데 카르슨 디친센도 쳔모카스 무슨도 머티아 보면 탐질라 디와창게 생금 자지다는 디 워호메코는 건 자지다는 뜻다 무슨도 된주되는 자트디 마트바타바타마시지 팀다지 다 추드 디 젠들라우스 샤코사타 야신 추근나 디 젠드다요는 디 라우지 자와 주무체가 추측 거선데건 추근든 자나 지지데커 랑커 만나크 트롱아제 커 만나크 트롱아제 인진다지 마르토리 추거드 인지 담라마크 어단사 차버천 신립 차버천 인삼지 지가미티 조스는 듣고는 소통디건 확실시가 쫀지 치하고 삼지 마르토지 쳐서 이거 건지 이거 쫀 딱딱 따지 마르토 뭐만 따바다 딱나 미티 팀트 디친 센트 문더다 조스 트립트가 냠든 소나나나 다트 탐치도는 냠든 소늘이 나 요다 다 요다 지가 제 할리지 혼파지 지가 메네 따바다 딱나 미티 하라 니면서 그네데 카야 미야 딱다 유다데 대치치다는 데 녀지지 미티 tapachi mit gawachi mit otim tulananate tagbak no aching makharji mit ta anata tan dan ide taron chirtuga masona chinjiga monjoni timjarene ndachaga dawna chude ngi shachi sonakon te chuditseji kirjonere te rang jilla ma kwartane zote chudide kirnere jil sento tana lenji de karchi 因此，同样，比如说在之前开的几个基罗法会期间，很多在家中就是以前没有过听过法的、没有参加过儒释的这个书生的法会的，到此以后，不光是这个雅亲的这个僧众的外相看到以后也是非常的欢喜，不光是这样，看到这么多的僧众也参加儒释书生的这个就是说法会，就是升起非常大的欢喜心、信心和尽心儒释升起。不光是这样，当讲到就是往生思因这样做善的功德知识就是欢喜心、信心、静观是如是的居住。当就是讲到这个恶劣的过患之时，他们之前所造的，比如说杀生、不逾期、非反心，或是其余恶语等等，以前所造作的如是的居住忏悔之心，以后就是哪怕失去生命都不再造如是而立下誓言。不光是这样，他们在此次当中就是居住信心、欢喜心和静观之过，限量见到了这个极乐刹土，或者是说阿弥陀佛如是限量见到了。而现今有些就是经常讲法而听法在座的这有些僧众，那么反而就是说外看到这个雅经如是的殊胜之地之事，好像见到一个村庄般的。同样的，跟这个僧众参加法会之时，只能见到就是僧众的过失。如是的，同样的说，如是就是跟僧众一起参加的法会，以前也是这样，今年也是这样，就如是般的，他的信心和这个就是静观也同样，他也无法限量见到，就是这些镜像也无法见到。这个是为什么？自然就是经常讲法以后没有纳入相续，而且修行之过，如是所造成的，成为法油条了。因此，这个希望大众也应该就是纳入相续，而且思维不要成为法油条。人家来练习的感情那么多，这个是，可是也得快来就也得个
dungal te shet taw de kenene te rajilla mamna che do te tarag shed ne raj mart ko je chiga no mar rang masa varsh se anana te yo tam mar te rang jilla ngomal na te tam chilla ni ji tan rang jilla ta sirna tan do chig tan te taw ko nan jirng sim samba yo ji ta anana ta jig chig tan andar ta la ni bo chi jari ten tab ji yon ris 那么之前所宣的这个空有恶鬼的痛苦知识，那么此等同样要纳入相续而即思维的。如果没有纳入相续即思维的话，那么此等，那么再讲解好像安立在外的话，哪怕是你的毫毛也无法动摇的，无法疏离的。因此，这个此等的痛苦要纳入相续的话，自然你这个相续就能升起，对他们这个遭受痛苦的这些众生升起悲悯之心，而且同样对你以前所造的这种因，就是说贪心或者说这个就是吝啬之心，会升起畏惧或者忏悔。 之心也能升起的。哦，也对。他这人个些这个群的考证真的结不很热，马木提上拉苏巴他们去到那的结了第真的就这等成能把心来选，到的的。 人跟就这段打打过那的dungal他们去的，人来分都个三把安把。 可能来得到我们那的semla jillan chanda de ta sambangan ba terta ko number mamba ko ti tsanda jarbo tira thamchi ko nanati listin ta dorma thagda te ngansong ko nanati anis chizi ko jetri jonri songyo kasi 那么之前所宣的就是空有恶鬼，比如说是妖精，就是亡鬼，或者是魔逆鬼，或者是鬼女、毒教鬼。那么他们是经常处于是提心吊胆的，在恐惧之中，他们总是是相续有一种恶意，就是把自己无法承受、无法承受忍受的这种痛苦迁移到别人身上，时时被这样一种恶心所缚，而且迁移的。最后他们就以这样一种恶心，就是这个所一生失去以后，会堕落到这个地狱当中的。昨天 就宣讲的是此法。哦，对，他前边的这等这个人，三是俺让你那当村当个拉说吧，跟个黑位东儿的，娘呢，第二人来波人都别，刚到新巴地样，我讲让来没分，我今早起到你的拉说别装的，个月新疆地到啦，那当娘不拉说，门都别东儿到那的，装的意思。 尤其难忍的是，这些恶鬼不管生前是因这个因病身亡，或者说离人所逼，或者是悬梁自尽等途经者横死的，那么每隔7天，他们都会感受一次那种就是方式死亡的痛苦的。他们希望把这种痛苦就是转移给别人，所以无论他们 到哪里都是损人不利己的。本来是满怀这个欢喜心来到昔日的亲朋好友的这个面前，但是结果他们却使他们就是重病缠身，或者是今生疯狂等遭受不幸的。哦，也得到的，那现在的人呢，对，你们这到这个这样很有的人呢，就大会呢，你呢很难的，吃呢很难的，我也很难的，大街上呢的，得他们都呢，这个他们知道呢的，会呢，很呢，像等这个什事，人家让你去去说呢的，会呢从个说说呢，像等这个什事一样，从个人生那个等个的样。 شغل دندرين سامس چنا لونسون ده چنا ريدي لونسون کو دنگل تنيو شكين گرسون دينا شغل دندرين سامس شكين ريدي گرسون دنگل ده تتا تي شغل دندرين سامس اون ده دنگل ده نيونگ دنگل تي دنگل ده نيونگ ده تي دنگل ده تارتا خن تارتي ده تي دنگل ده نيونگ ده تي دنگل ده مبزو ده تي دنگل ده تان كوم دنگل ده مبزو كنه ته غزان لا غزان زغا فلو گو سام ده نه تي غزان زك أساس سنتيجة تي رنگ دغلا دنگل ته غزان لا تي بون متل نري غزان لا غنو بازر تي ده تي
들다고 건데 등을 좀 용을이지 那么词就是说属于是横死的，那么横死的话，比如说在火中分死的，或者是掉入这个水中溺死的，或者从掉入悬崖，或者说比如说或者跳这个是就是悬梁自尽等等横死的。那么此等死的就是每隔7天，比如说之前死的时候死亡的时候，比如说用这个是泥人，就是说或者是自割啊，就是如是死亡的。那么如是的痛苦7天以后，他同样会遭受如是的，就是每隔7天以后。如是反复的，就是遭受着如是痛苦。那么最后就是他无法堪忍这样的痛苦以后，他就会想迁移到别人身上，就是如是的迁移的。那么这样迁移，自然是无法迁移，而最后给别人遭受的如是，而就是最后就是不幸或者痛苦的。띠미라요네 우차페르나 카토코타라치요 헤지야 그나 자이상 카토코타라치요 헤디 다 카토코타라치요 헤지시네리 다한테 니마 던지 참스 디 카토코타라 리리 찌르데 흔그 등을 그렇게 카토코타라치요 헤디건 디 콘트로 디 등을 어디 찜는 거는 직접 대 나차 소즈 탐치도 요는 아나 만나지데 년만 던진 삼수 던지데 대 등어들이 묘 건리스 同样的，比如说在汉地话跳楼自杀的很多，那么跳楼自杀之时，那么这个痛苦，比如说悔恨，或者是恐惧，或者是疼痛等等，那么此等痛苦每隔7天就反复性如是而遭受着痛苦的。对，或者那前面的让这个的这个什么性的就是没什么的，可黑菜的他说的，他的dungar的可没吃人的，没吃人的，他的dungar的没做过什么的的。카톡타라치 흐간지네리다 다르티 등할때 뭐서 지다 등할때 총총이네 디 체즈게 등할때 오는데 인더리네 데 아니마 던지 산스 팀리리게 카톡타라치 있는 거는데 직접 차도 컨트롤 어디 나차 소즈르 तरताव निमा दंडे के दुंगर दिनो को तारो तारती दुंगर ता ती चेज के दुंगर दिन ताती दुंगर तरंग माबज नगजन ला पोंदो को संबा के गोने तेजन ला पोदी के तेजन ला नो तिरान ला मफन नज कोन रे ती काटती तंग लिता दोरमाता ते न्यारवा के दुंगर न्यो से के जेदन जोन रेस 如是般的，有些人就是说跳楼自杀的认为就是说。没有来世，那么现今无法堪忍这种痛苦，就跳楼自杀，就认为一了百了。其实他这个痛苦，现实的这种痛苦，他无法忍受，只是小的痛苦。那么这种痛苦过后，那么死亡以后，他会每隔7天就是遭受悔恨、恐惧、疼痛难忍的痛苦，比以前的痛苦是更大的，就是几百倍的，如是遭受痛苦。那么这种痛苦无法堪忍以后，他就想迁移到别人，而对别人是伤害的，但自己是无力的。最后就是说，这个所一生。失去以后，最后就堕落到地狱当中，遭受更大的痛苦的。对的。俺说那拉马人不去的，领着话这个，拉马人不去，开始个选，出来选的他说的，拉马人不去，起码马头呢，拉卡这个，就上啊，这话这个你上看那些。 지상 안에 상가르데 대타상 참나 라마름 보시 너무 주다스 주다 디타소테 타상 그 누가 그 다치 자유는 타라 나데 니즈 상 용스 니즈 상 용스 데 라마름 보시 투아고 데다데 르간츠자는 다상 그 센테 니즈 팀다 셴뇨 낙상자 xénda xémyoni sag tuar gon tendris tevshin ber tasan chekindi naxsanana chu nyez tendu xémyon ri dis tanana ta sa lo mons gon ta lo chu ngap chuchchi yinna ko same timis ko ngon ko librana nyez xémyon ri se tim 세지원들의 세진인데 dim다요들이 왜나 다뜻 침즈레잖아는 대 니마 든지 삼스 흔히 띠면 로 연정어 연들이다 다롱 셴 리리셴 그 등을 다롱 리리셴 그 등을
tundru ninji meg dungarta nyang yak song lamaram buchi tundru song tar tat te lamaram buchi kongte tasanga se khsirda a te polonda tonka te sende telanan pan to tundru ta songji tundru yotan re tatamchi ta yedak sing du jim kala ji yedak ri tarta khindri sing du ji de tundru jes 如是之前，喇嘛仁波切大恩者就是说，如是宣讲过这样一件事。那么就喇嘛仁波切有一次到一个地方返回，就返回没有返回到这个雅青途中，在这个牧场家有个牧民家，就是借宿一宿。那么此借宿当中，就是当时就是晚上就住在这个帐篷里，帐篷里只是县娘就见到，就是说此帐篷的这个就是撑帐篷的这杆子上有一个就是说有一个人就在悬梁自尽的如是遭受的痛苦。第二天就问此家的人，你们这个帐篷里有没有就是悬梁自尽过？哦，有，以前就好像就是说已经有60年的时间，就是此时有一个人就这样悬梁自尽过。那么自然就是如是的，他每隔7天都是如是般的遭受的痛苦，也就是恶鬼就是恶鬼的，这就属于是死鬼。那么如是般的，他每隔7天都是遭受着如是的痛苦。那么最后喇嘛仁波切就是巡演和就是念诵这个破瓦法，最后就离异了，就是让他就是说脱离了如是的痛苦，如是做了宣讲的。哦呀，对的。tata tandana le ngongun zafita nyede la so petron de gayu shinja deda la natta nyombo la so ba mondo ba dungar ta ne tenjo njon ne reson re tande ta ti tsindi te tamchilla tsindi te la ne te dungal tendu da ne ta nima dendi insamse dungar de nyon tendu dungar de nyon go di ta kirk dungar de mabzati te rang ngong argasa zansa nyere tamchite te atse te titsara yonda de ta ku dungar de chi kyoro amyusam ti gasa zansa nyede chimsan tamchige tsara yondi ge ta chimsan tamchilla te ngarta mandana ge nat chapchimbo flor ta zirji naji chaji khji timcholna te nyojetan tatarta maram andramanda tukka jabda de chichi mogoje timdauna mandopa te je chonggut nya natsa asimchina kokka timda mandopa natsu dungarta onante jonrisi 同样的，这些就是王者。那么自然就在7天当中如是遭受着痛苦。那么痛苦以后，他就无法忍受这样的痛苦，那么他就会满怀喜悦的来到他以前的这个亲朋昔日的亲朋好友之前，满意为他们会就是帮助他、超度他。那么结果走到他们之前，只是会遭受就是说病魔、重病缠身，或者说精神疯狂，或者刹那间就是疼痛难忍，也就是说损失财物，或者说这个就是家族会是遭损失，或者说病痛就是如是，就是刹那间就会遭受如是，也是如是，而且不幸也会给他们带来不幸的。这谈起到呢，但一到生的就能看来就一到生就得到个dungar有那日子。那么空有恶鬼有如是般的痛苦的。对，或者呢，他接下个地面设计之类呢，空个怕黑他，空个骂黑他，其实空个你来黑他，空个黑好黑他是这样。他黑他的呢，对，很难落起之类的，当然。没那么泥塘个，没那么泥塘的，他说他经拿产的对面的同样个是，他第二经承担过那个是，对面人那样，人是都他们去通过的，没那么泥塘的，他说的拿着，没得话等于同样个，对同样的也得个等于的那的，理论上那是大概是。那么同样，比如说现今在汉地有这样就陈述的，比如说就说自己的父亲或者母亲死了，或者亲戚死了、朋友死了，那么这些死亡以后晚上就做梦，梦中显现以后，最后自己身体不适，那么此等就是如是，自然就是可以证明他们就是所投生的是这个空有恶鬼之身。对，这七个人呢，大人个怕嘛。tamchitawana ndirtawa kawana diwa mutwa yedaka liblan khalaji yedaka liblan tundu sondiga te ngong za chimsana
ga niran thonsum la ga sem chet oti sosur tam jan mat te taron litak livlana tsara niran ga tsara yon ga de garga tsaraxion de nira nos tije nasa dungal je o koka tendu yije timi yenere terta on tarta niran ke zachim tsaniran thonsum la jizi lonsu tamchila chagba da jimba da frank gonere na martona te ranga pam togna zena gnus jizi martog jagase yona marine tarta ni de tamchila jimba da chön jijaza on te sige nimjong sambari jilla archi ta goneris 同样的，为什么会刺激呢？这之前的，比如说自己父母会亲朋好友，那么自然此时就是爱自己的这个亲朋好友，或者说贪念或者执着之心的，执着之心之后，那么自然就是说死亡以后仍然就这样，就是说因为这样一种贪念之心无法得到安乐，就是如是投生为这个空有恶鬼之身，如是之故，那么自然就是说最后会这个对亲朋好友造成如是的不幸的。此等因就是如是的贪念和执着所造成的。那么此，那么就现今在相续有没有这样贪念之心？有的话，现今就应该此等要断除的。对不对？ 那这地方这样写觉得，就是个，他拍那买那其实那你是很爽的事情，你是很爽的，他说了的，这一大个计划了，就是看了就一大个计划了，对，但你们忙个咱们马上对的，的自然人个轻松那样，人个轻松那样的个呢的，轻松个。 잠반들이 낸 탁거 잠반 탁거디 대 코아치자 나지들이 라과지데 잠반 나지데 대 어쩐니가 하르 마릭스 차라직단 대 잠반 나지데 대티 잠반 젠정마이스 대 마릭티 잠반 젠정마이 대 크로솔란소 다슨 게 이다가 솔란소 디그네 다 치기 더다 탁삭시 잡단데 지우 지역식 상상데 지우 바꾼다는 팀즈에서 다한테 안들이 리역던 자스 그 신지랍다 팀즈 레타지데 때타상 그때 말아 셰프이 드리디게네데 말아티 디 예딱 다슨 그 리역던 저보 그 리블라온네 디 예딱 말아 리데 탐칠라나야 도착 차라다데 예르프데 진데이데 데르타 그 등가 녀진다 등자 로지샤지오네스 比如说，以前有一家死了一个人，那么死了以后，就是他就转生了这个空有恶鬼之身了。空有恶鬼之身之后，就很多，就很久，就是饥饿之时没有，就得到饮食非常饥饿，最后他就回到他的家中。家中之时，他们家人就在磨糌粑，磨糌粑之时，他就伸出手给点糌粑，我非常饥渴。只是因为恶鬼看见人，但是人看不见恶鬼。如是之时，当然人就没有赐予给他，他就非常生气。当时就说这个磨石之上。 用手去拍了一下之时，当时就好像这个模式就开始跳动。那么跳动以后，好像他们家人就说我是被这个泥魔或者是魔，就是说如是是做魔了。因此之后就当时就请了，就是说请了就念诵这个竹烧抛如是，就是黑白石抛下以后，那么自然他就遭受了更重的痛苦，有这样一件事的。对的，对，那了。 그렇게 등을 마주대 다니히 가브사 zan사 탐치고 어서 차라티 차라 용디 데 탐치라데 나사 등을 데 ndamda mando ba naso shon ndamda mando ba naso shon ikafs ti tidaso te oblamare ngakba nimte chande chara chanda denate yemembe mara ulama 탐치고 돈반 돈도 남바 이다데 mara 사자 남데 tertaw 등을 데 요네 예멘베는 다 진짜이 다다는데 니나 셔다다는데 tertaw 그 등을 데 요네 예멘베는 악토르마다 냠담 팸다다는데 마라 잠수 파르도는 tertaw 팬 거는데 등을 데 뇽리스 同样的，这些就是亡人，就是无法看人这样的痛苦，以后就满怀喜悦的会来到自己昔日的亲朋好友，以为他们会就是说帮助会超度的，结果会给亲朋好友带来就是说要么就是说重病，要么就是说精神
不正常，种子带来种种的不幸。那么种种的不幸，只是自然会请这个说，就是比如说有咒逆的，或者是上司具有逆的，会要么就是说用咒会压在这个地底下，那么自然他也会遭受如是的痛苦；要么就在火中焚烧，那么在火中焚烧的痛苦；要么就抛至大海边缘如是，同样他们就是会遭受如是的痛苦的。sau sau min bignese kalivarte on yar materna on namba jarjayot o jentak mela jarjayon yontan dar dotan doshi la subatam jab japana ngo charwa jarngin litan stontan rowa so stad dungarwa konale mandeba tertawe henris 那么同样的，这些恶鬼被镇压在地下，就是河谷隆冬的。就是地方的话，就是地下的话，有尝到书记，然后是遭受着痛苦的；或者被烧在这个做火势的这个是火焰中，遭受着被火焚烧的痛苦的。那么有些就是把他们就是说抛洒这个驱邪的这个就是戒指或者石子，是这些恶鬼的头颅裂成百瓣，就直接断节千节啊，就是粉身碎骨，他们都是如是时刻都在这个摆脱不了如是的痛苦的。terta zende yitagla gun nyima ga tansa yan dawa ga tsawala sobe newa namche yitag shedan tamberde char kachi shada kela so ba su su yobe zu shada yitamo wa so dungar jinamro samji ma chebala shoba yembe tetak dungar jin ratok to lonte tirchi semchilla shamba tar nyeji gomba so journée jism tsavarta nyamsablan go son de tendu son kesi 那么也同样的，他们感受着就是一般的恶鬼所感受的，就是说冬季的话，太阳就是寒冷；那么夏季的话，月亮这个酷热等这个反常现象的这个苦恼的。有些恶鬼则以这个鸟或者狗的拟人这个就是讨厌的形象，遭受各种意想不到的痛苦。因此之故，把此等动物纳入自己的相续，就是如是而思维，应当对他们就是遭受痛苦的怀着一个慈悲的心肠去观想，但愿他们就是自己能代受这些的痛苦居住，其实是圆满居住加行正行结行而如是而去修持和思维的。哦呀，他这样做的人去这样子。以上属于是今天所宣之法。哦呀，他那上人去这没这个。明天就不讲法，明天不。这上人也在那耳机上进去也在那那个是不得是有那人呢，这样resense sense choche tendu la marmbo che garni go shinri ne ne go shin zonti lori la resense herje tendu la marmbo che gimzatar tate to chu match patsanze resense tendu jones 那么明天是那些生前就是说吃上饭有个深山，那么要供烟的。那么吃深山是喇嘛仁波切开启以后，每年都要这样就是够烟供如是的。那么今年同样不间断会做烟供，因此这个明天就没有法。我这的去南巴jarik lomma tamche de tanala nirin jana jo korari yirsamna chonris 如果在座的汉族弟子，那么想起这个夜间就是朝拜此深山，转绕此深山的话，那么自然可以去的。就去。这蛮就什么呢？这个就没到那讲话那的定来呢。这蛮难的，这蛮就什么这个蛮就呢确实。那么比如说有些就走动头这个腿痛，或者是不愿意去的，那当然也可以不去的。我也蛮就呢确实。这蛮就呢多那娘都就嘛的，娘强都就嘛的呢，那个这个去的啥子，按照门就是底线。不去，那么不去，并不是让你就在家中睡觉，或者让你就是散乱的，总之还是仍然还是要修法的。对，啥子去？对云南学呐，都在也是个中间嘛，讲那这个大木大金的，他们的希望着，大把的大能记得的，也是送那的，是等个样一。te origin jengar pamman jone ta zayula ma virme la sun de vida te taba ta tarna che
shun ti yallam lam kaina mallam lam kaina kanena rang ti lam nam jir ke tendri chajinda dimja goneris 那么去的话，自然就是不要当做是旅游观光这样一种娱乐去参加，自然应该虚住信心和静观。那么途中的话，自然就应该念诵这个念思心咒，就是念思于上师无二做祈祷。那么途中的话，或者上去或者下去的时候，途中可以就是坐下来，就是修上师瑜伽，也是非常殊胜的。我也听得这，就听着过的，gartanante nanti trawa son chomo son yon trawa nyam de chomo nyam de trawa de tundu manjo juchum tala matpaz te nzim goneris 那么去的途中就是男众是男众，女众是女众，男女就是男众和女众不能交杂去的，因为这个是戒律。那么戒律常规必须要如班子去遵守的。呀，但是第选比较是单的那样的去做让南村就三那去主把登巴接把个其实跟就三那，他们是给伢的选第伢的选的跟也听耳机声是跟那伢的选的，人家个东本的上那。人家可可那te ngap sang yar loan son de te yu tok tara kohamara korazi yona chokos 那么去的时候，那么去的时间，那么自己规定，那6点、7点、8点、9点，什么时候去都可以。那么可以去的时候，那么就比如说这个爱积深山，其实它是侧向这个就是东方的吧，东方就是东方这边就在右边就是下，右绕就是下方右边是山沟，那么此山沟从这样就是可以绕一遍，绕一遍这样去绕的话，这样去绕就从右边右绕。te maina di te to yarte son de te ran ke laminal junde to ne tem chade son de mol ni de tarayona chokse ko kora matum ne jiga merchang 如果就是说无法就是去绕山的话，自然就在八字上就是说修上师瑜伽，就是如是祈祷，就是打坐祈祷发愿，如是就是不去这个绕山也是可以的。marayona chokse 如是返回到自己所住地也可以的。呀，这家里同就这个zaji jare cherin jo na chok te mini rabs mise nyam ko jamini taram te yalla mal che blon kon dan tim dan lon marini te nyam ko jamini marathon marini zaji thon jiran jare cherin jo na chok 那自然就是也有可能早晨去以后，因为可能就是中午或者中午过了的时间才能回到这个雅金，因此之后自己就是带上干粮也是比较好。也对，对，龙坤那那他龙坤吃蛋的吃干那吃你们我听到也了嘛了那几餐几顿就一样的呢，他吃嘛吃巴个多等30几，明年下个月的龙坤是个那么是记得的。还要会达到现在的亚人就马上就这里拿几年的呢，天底下说龙口卡罗瓦切个大上，这个梅坡像我听出了，他们家这个没现在达到个龙口卡罗瓦一个那人，这家也会有那么的事。因此，如果明天去的时候，也有可能去租车的。租车以后，自然就是大家要谨慎。那么途中就是不要记得太多了。总之要平平安安的回到此地，也要来途都要平安。为什么呢？因为现今的这些驾驶员，他们就是说，可以说是没有什么钱财的，就是总之是不懂你的这样一种。现今的很多驾驶员都是这样。因此，如果一定要平平安安。大圣个龙口卡罗安的那亚马人就这个시후 지요 탐지 칼로와 이건 말. 생오 제메 탐지 그 칼로와. 딩출라 지금 첨성 그 카냐나 자지 질 예화 제가 칼로와 이건 말. 첨나 카년 레칼리 첨나다 대 파마가 요것들 다요. 다 파마 먹어요. 가일 넣어서 잠깐 잠보 담보 다고면 제가 그 대롱커를 착오르니 참 됐더니 如是现今的驾驶员都是这样的，富裕的有钱财的他不会开车的，而现今开车的都是没有钱财的这种，如同乞丐般的。同样的，家中听话的，那么自然这些听话的儿子就会在做家务事，或者说诚实他的父母；而这些驾驶员就是家中不听话的，也就是没有主人的是流浪的这种，很多都是这样，就是开车的都是这样的。
Jamin, Semin, Kai, Lonzat, Jerkab Gutunman, Tambi Chula Merson, Moza Chijomin, Chakati, Danate, Nimanam Sakran Chamsa Malanti, Terra Lonkorunga, the Dear Lachaga, Teranga Samausi, Sayan Lonkorunga, the Dear Lachaga, Sayan Samausi, the Tirinjoy. Just some years I found cousin does it. That the Tata in the Yahuachin Nisi Chirnaman, Ron Gutsarai, Totan Yigonri, the Chaka each constant on Maris. 因此之故，那么现今就是这些驾驶员并非是什么好的，自然就是说没有钱财的，就是不听话的、低劣的。那么自然是这样的。同样，就他们对国家的法律也是不顾的，对佛法也是不顾的。同样的，如是牛郎般，如同这个一个狼狗般的。那么他们都是这样的。因此之故，那么自然自己要保护和珍惜自己，那么就是一定要就是说平安。我也得是。上就论就等于那等于这云南的3东我吃个的，那么就是吃个3东啥的3个托到我妈的我吃我跟着路途的那根木的用单的马里3我妈啥的根木的用单的马里呢，的当然了，就吃周末吃个的3我妈啥的买用，的当然家过人家。这过来这莫能读书的去吞出的，这大家说的确实。那么自然明天供烟之时，自然就是由干部和国父们会念诵仪轨。那么如是而且念诵仪轨还供烟的。那么藏地的规矩是供烟之时，那么妇女是不允许到此处。那么因此之故，那么就是出家女众或者是说女众最好不去，就是自己就是修行打坐，就是信心，那么静观祈祷而发愿，如是做就可以了。속사 때는 속사 라마체근 속사 때는 자나치 좀 말. 유나 센헤드 또아 이근득사데 센트요사 때나서 거라이 진된다다. 센트 센조 진된다던데 자 워크 루트라 감무데 팀 센하사데 조냐는 마리세 지든도 요탄는 대 차키 남덕선는 된조냐는 마리세. 那么自然就是说明天在念诵仪轨的这个地方，那么自然可以去。但是供烟的地方，有藏地有这样一种规矩，那么就是说妇女不应该到此地。那么最好就是也是一种妄念吧。总之就是这样一种规矩，以后最好就不要在供烟的地方去绕这个烟供去这样去做。对的。或者那个叫我跟着那而且南地的，但是有的他说但是那zum tongata chilinsa zum tonganda ta tonganda也是7年的嘛的了南东自然的是比如说藏地的人就是说到远途去的时候早晨出发之时，那么自然就不应该就是说把空桶撑在他的前面，那么自然这是一种不吉祥之物，如是就是有这样的妄念的。会那别人按的是双人啊是很难就开始的南丁啊他问题接下这个zam东是讲究呢，好我别人zam东里头，他别人啊下拉曼就那么的好，他别人啊个人在这个个，他别人啊拉就那么，因为别人啊zam东里头，他别人啊拉就那么，别人啊全部他人等个是的，听着南头人的是。比如说，就说明天我要去供烟，就像是我去供烟。那么早晨出发之时看见一个空洞，我就说：“哎呀，今天就不吉祥了。”要么就是做佛事，要么就今天不去做，不然的话，这个事就无法如意的坐在家中，如是会起这种分别念或妄念，这样会生气的。听着人的人，对的，或者那我上年或者那是很难就开始的。他们的接下去个zam东是讲究个，他他看嘛周期，当我那zam东去，他的三把拉玛嘛就是蒙德里的，等着我们安排一的人，人家像个我那zam东去人家那嘛人，我们安排等着一的人，像没干的人，的像那等着làm就们就是个那南东走呢，听着做发生的人，人个zam东去的那边那像我那怎个的，我个啥子来那听的人。比如说在藏地的话，那么就是比如说去出远门，就是出门之时，那么如果你把这个空桶就是撑在或者是提在他前面的话，他就说：“哎呀，你这个人真是让你不如也会诅咒的，会诅咒的。”因此之故自己也要谨慎的。比如说要出远门的，那么自然最好不要再把空桶放在他的前面，这样的话他也会不愿意，那么不愿意以后也会诅咒的。有这样一种这个是习规的，就是这样一种习规，藏地有这样的习规的。
会得真的这个，根本都生还是生个也多啊，一个是对啊，过来研究真的，听着的，哎，也他那个生那根本是单，当啊，当得人马他这个làm chuyện cho nó mà này, cứ xem gì, giờ xem trong nhiều vật chất, tìm cho là chụp tấm mặc sao tham gia xem mà tập xem cái này thì ta cái mua xem thì ta yên nuôi ta hao người ta làm mà ta gì, tìm xem này, thế tham mà rồi sẽ thằng này, răng gan cho nhau nó mà, răng cái thì mà sao na, và thế món đấy yên nó mà, tìm ra cho nhau nó mà. 那么同样的，比如说供烟的时候，那么自然供烟就是说这个是二障习气清净或一切无垢清净入世而去供烟。当一个妇女去以后，哎呀呀，这样今天这个无垢无法清净了，有污染，同样就是一种，这就是他会诅咒你的，因此之故你也会得到诅咒。如果你没有去的话，自然他也会吉祥的，那么你也会吉祥。因此之故，妇女最好不去的原因也是这样的。tim dan de wo ka ta lu tun dan de tim da yo tan de ne ti tim dan jo jin dan de nyan na mari se 因此之故，藏地有这样的习规。因此之故，这个妇女就是说，女众的话最好不要，就是供烟的地方不要去这个转扰。te rungo de kor jo na cher chan jo to na chok ma sa wo ka sa cha kana jo na tim yin tan ri se 这个明天去转深山可以转深，不管是你们藏地到何地，那么都应该如实去做的，因为藏地的这个习规都是这样的。呀，对，这所以也得耳机先进个你耳机先进的ordin gruppa mangioni wunna shombi kafs de wuti da zibda mama in tamchit down te tombo nakhshwa inri jiktim bagla inri ritanana te ordin gruppa mangioni woda shonda de tamchit down tsra karshwa jir di wankur kwagu tamam jik di tatamchi donan di chushed ta kwernana ngumbar zoba san ji da ta tatamchi donan di shangchip sanhwa ta salani bi shangchip sanhwa ta san ji ke tartam dornana di yin risi 那么这个就是明天所供的，就是哀阶深山的这个烟供。那么比如说年事到这个就是在回到藏地之前，那么很多就是说这些山神属于是这个世间的，就是黑品，就是黑放的这样一种就是世间神的。那么年事到藏地以后是灌顶讲法，就是摄受以后以教士他们就承诺如是以后，他们现今很多在藏地的话，很多就是登地的这个菩萨或者已经成佛的有些佛法神都是如是的。 tim dade te o chaga jetti lagna na son ne te kom chok sam la jab son te ne son te jiktim be la la shang char manyen tendu son yo ne re tan nan de tam chitan tar ta o chaga chotto yikendu sa shakkoran sa yikendu sa tam chit jiktin len di bil ha te yen ko nan te shangsan korai chimchopada tobai chitundurenam matsan jiktim bil ha tamchila shangsan jindenda timdan nyan marisi 那么就是说，佛子心当中所说皈依佛法以后，就不应该其实皈依或者是顶礼或者祈祷这个就是说这个山神的。那么此时我们所供养的是属于是出世间的这个山神的。那么出世间的山神的话，自然可以顶礼、可以祈祷、可以赞叹、可以供养的。除此之外的，那么自然就是说顶礼、供养、赞叹世间的这种神，那么自然就不应该这样去做了。对的，跟那达达的耳机先进个呀达。 جيب دغد شيء ترنا زند خوار منسمت ينر نار ترنا أرجنجر بمن جوني رمنسمت تينريس 如是之故，现今的这个是所供的，这个就是三神哀阶深山。外的话就是同摄吉祥山；内的话，那么就是年事，那么清年，那么是清宁的如是的。哦，这这拉马人不这个的空格呢ta yihi kipshan ka usuk de terta rixon te ta jend de ko na ma tra mont ko na te chi tagbin na wala sando khar ta na urjingal pa man chon ngonsum te tundu ton ris
那么此等是喇嘛仁波切以智慧眼所见而如是所宣的，金刚语所宣的。不光是这样，很多去剧院的弟子，那么亲眼见到如是的外是通色即向上，那就是脸是这种景象也是亲眼见到的。对的，可能三有这个就他原来是很难就是这个意思。因此，这个明天要去做验功的原因也就在此处。哦呀，今生对面在这会拿几点别个拉生都觉得会拿我这我个啥子那有那里，他这上马季那个是到几点包这个是到大让对面在人啊讲，差不多讲，工作讲，俺姐讲，吃当讲，对面在有单那里，但他们这单几点别拉生那里，他啦对上层说白就对面在一年嘛的事。比如说世间神就是仍然在藏地是也有很多的。那么此世间神就是根本没有成佛的，而他们的相续是嫉妒，这个是说嫉妒或者嗔恨心、傲慢心等等所缚的。那么世间三神有，那么这种世间三神的话，那么不应该去经历，不应该去赞叹，不应该去祈祷的。喇嘛仁波切个等着送他也是艺术上的人在那，这上个我老上个点在进去了。你马可能这个几点半个那个是不得的，超个慢的等着送的。这那呢，艺术个三个就搞是，这喇嘛仁波切那边那个讲，这家是不得的几点半个那的，忙出这里，这家几点半个那的出。다 산기 중에 탐지데 흐마터다 된직된 백을 라운 코르도 찌다 집덕은 코르도 찌다 대 지금 타르와다 디와 톱질라 다 와치 이다 집덕은 코르도 찌다 된jo 집덕은 코르 직된 빌하 집덕은 코르도 찌선데 대 다탄 칼라지 예닥 더타고 거나 리브제 잘보다 전 더타고 그 리브란 존들이 대 손데다 question 된jo는 거다 된직된 백을 하다 옛날 먹식은 조지지 옛날 말은 대 흐마터다 띵 코르도同样的，喇嘛仁波切在住世期间如是经常教诫，就不要去供这个世间的这个三神。那么这同比，比如说就是余宿或者国洛地区的很多人如是供以后，经常教诫他们不要供。那么最后以余宿发生这个地震以后，那么这就是最后说喇嘛仁波切之前叫你们不要去供三神。那么最后就是这地震当中死亡的很多就转生到这个，就是说这些就是说这个三神的眷属。那么这个眷属是什么？自然现今所宣的，比如说空有恶鬼。做的这个妖精或者是逆魔，那么自然就会变成这种所一生的，会遭受如是的痛苦的。dimmen da yinnerin de jiktim bil hat yezim chonyen mars on la marmu tofson jiktim bil hat chodi kna ni kap zam kanzen doto yinnerin dan tartik ka tin khorde chinjen dan jiktim bil hat ni kam chodi kanzen doto yinnerin jima mam chodi rolen jenere yo cha no batti tonres 那么世间三神，那么自然去供的话，暂时会对你有吸引力的，但是究竟的话，那么你会就是变成他的眷属的。那么暂时这会你去供的话，去供可以，但是没有时常去供的话，他就会生气，对你造成危害的。对，以前本来想吃生活的呢，想吃生活了，全拿的看诊当中人的sem进来年纪单，忙进来sem进来年纪单，看诊当中人啊当超多单，那对面这个有那么子。同样的，出世间的这种智慧三神的话，那么自然它是属于是说出世间的。如果你去供，它也会帮助你；你不去供，它也会帮助。他们根本没有嫉妒和傲慢，会对你造成危害的，根本不会做的。哦呀，这当然呢，但是我些供出什么了？讲这个东巴是的那种的，上节了讲是送的那种的，你这边哈啦，想么子就。出版没时间，的讲这个东版的那有的人呢，的他们知道呢，这个意思。那么同样的，受了这个入了佛门，受了皈依戒以后，自然就世间的神不去顶礼，不去这个就是皈依或者不去做顶礼供养的原因，也就是如是的理由而在做宣讲的。哦呀，对的，上年也谈了那耳机线去那三春就知道呢，的，实际就轮就当，你记得呢？就一个是旅程了，没跟别人的中间，甚至的呢，就一个是我团就日记的呢，当然也他耳机线前的出过呢，都过呢，上次过呢，过来一个这个健身的，
如是明天就在那界深山去验供，那么其一就是说，就是说要去的话，那么如何去去？其二就是说，那么这个常规和戒律如木般的、如岩珠般的收复的。其三就是说，比如说，那么自然就是去的当中如何去做，比如说是祈祷或者发愿。那么最后就其三就是要平安。那么最后就是说，其四，那么自然就是说此次验供的理由，那么如是做了讲解了。那么明天就没有法，后天呢继续讲法。Sunam de tamchide zigba ni de tomni ni bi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ave chuba chubin sole doa dulvare go Oh